昨天第一时间获知相关的讯息之后，医疗团队马上启动紧急应变的机制哦。那过程也都按照SOP 来进行。那目前在处理四肢这个退休的工作犬的部分，目前是让他们住在原本的犬舍当中，暂时不会进入总统起居的寓所，那也暂停这个志工的支援服务哦。那所以这个部分，我想大家可以一定程度的来放心。该名志工最后一次进入官邸的时间为5月11号，期间与总统没有接触，动线也没有重叠。经调查，该名志工居住于新北市中和区，近期没有万华足迹时，医疗团队已组成专案小组，总统官邸也即刻进行全面消毒，暂时停止志工支援作业。医疗团队也密切监测总统的身体状况，确保总统及周边工作人员的健康安全。